老妹 VIP，我是 Vicky，我是轩然。哦耶！今天要带大家看电影。哎，我们不是每次都看电影吗？对啊，就是要一个开场白。这次怎么这么神秘啊？你就直接把我约在门口，然后我连片名是什么都不晓得。很好啊，我今天要来带你看三大男神。男神，你先说说，现在韩国的男星里面，你最喜欢是谁？哦，有一个名字很梦幻的白马王子车银优。哈哈，没错，今天就是要带你来看车银优。有他？有他？真的吗？有，真的。哎，那我们到底要看什么啊？电影名称就是《音爆浩劫》啊？我怎么4个字听了还是不飒飒？简单来说就是以炸弹为主题的一部电影。哦，好特别哦！你第一次找我看这样子的耶。这都不重要哦，重要就是看男神哦。对。那你赶快跟我说，接下来帅哥有谁？还有一个你绝对会眼睛更发亮，李钟硕。哦，我知道，皮诺丘超好看。没错，还有最近就是很红的一部剧嘛，他的很红一部剧叫做《黑化律师》。啊，你说新的剧？对，新的剧。可是我很懒得等更新啊，等他演完。对。啊，不是还有第3个？这2个就这么帅了。老中青3代的男神，但是我们不要说老嘛，说资深前辈。哦，真想问你说老帅哥是谁？资深前辈金来源。我完全没印象。我 Google 一下。那我们要先来介绍哪一位呢？当然是我最喜欢的车银优啊。他呢其实是2016年的时候以韩国偶像团体出道的。哦，我一直单纯以为他就是演戏。No， 这张脸绝对一定是要偶像的，你知道吗？而且他在团队里面呢是担任门面，你看这张脸，对不对？他的眼神笑起来啊，结果没想到他居然还是主唱。哦，真的假的？所以应该是要听一下他唱歌。然后好像他的戏剧的代表作也蛮多，就是有一些成绩的，比如说像我的 ID 是江南美人，这我知道，你知道吗？比较旧的作品，但是我从一开始会知道他是女神降临里面，然后看到这帅哥怎么那么太天才，所以就是开始在 follow 他的一些。对，没错。快点啊！我们要介绍第2位嘞。我们先介绍前辈金来源。哦，是我刚刚不知道。其实我也不太有解的那个。对，但是早期的话，他其实演过蛮多部，就是蛮有名的戏剧作品，比如说《顺风妇产科》哦，还有 Doctors。就是跟朴信惠演那个医生。那最近的作品的话是消防局旁边的警察局，它是有韩版《火神的眼泪》之称的这部剧。哦，《火神眼泪》知道吗？就是知道啊。对，是比较近期的。那我想要去找出来看。你可能再等一下，因为它才刚开播，还没有完结。啊，我真讨厌等。哎，你知道？我知道。我看这部剧，我觉得他演的不错哎，虽然我完全不认识他。我也不认识，可是我有听过这个名字。对，没关系，我们再慢慢的去了解他。막 코드대로 납치야 임마 얼른 걸 뛰어가는. 네 저희가 갈게요. 사이렌 꺼요 사이렌. 아 몰라 피해자 소방이 챙겨 난 가해자 딸라니까. 위험해서 안 된다니까. 불 끄고 니들이 구해. 이게 소방 아니야?没关系，我们再慢慢的去了解他。最后一位，万众瞩目、众所期待，李钟硕，好，那帮他应援。哦，很有名。我刚刚说皮诺丘啦。没错，还有那个什么 W 什么2个世界那个。什么漫画家的那个，对不对？对。然后还有近期的话就是黑化律师嘛。那在黑化律师之前，好像觉得好像消失了一阵子，原来他是去当兵。
这我不知道哎，我也不知道我是想说好久没有他的消息。对，然后所以《黑化律师》就是他退伍后的首部作品。有，我一看到《黑化律师》是他主演的，我就超有兴趣。真的哦，不过你要等他演完。哎，你又这一趴提起你的伤心事。对啊。 축하해 자기야. 나랑 결혼한 거. 죽여버리라 그래. 육마우스가 박창호 씨라고 밝히고 새 남편은 피해자야. 당신들 뜻대로 안 될 거야. 진짜 절망이 어떤 건지 똑똑히 보여줄 테니까. 因为你知道，其实他的外形我没有觉得就是很帅，不会很帅可是我一看过他的戏，我就知道他会红。为什么？因为他真的太会演了。真的，他演技很好，尤其是这一部我看完之后，我真的是他平常演都是很，就是基本的白马王子啊，然后帅气男主角啊，对，但他这次却是演一个反派，很反转我的，对，让我刮目相看，对不对？对他这部电影，我真的觉得他的那个演技，他是这部剧里面我觉得演技里面最好，真的。对，说实话，我自己今天来看电影的时候。一开始我真的不知道他到底要干嘛。其实我们在看电影预告的时候，他的场景就是一直在爆炸。对啊，你刚刚就是跟我强调炸弹2个字。炸弹，没错，炸弹。我一开始坐下来的时候，我怀疑我走错厅了，你知道吗？对，我以为一开始就会有一个很重大的你知道事件发生，没错，然后可能导致接下来我们要去找寻的什么。对，但是他好像就是有一点是采那种双线并行的手法。其实没有错啦，把它弄成是2条平行时空在进行的，但是其实一个是过去，一个是现在，然后就突然交错的告诉你事实的真相原来是什么，就是一直把过往事情一个一个丢出来这样。对，应该说牵引出来的感觉。你还有什么深刻印象的部分？这部片的重点是炸弹嘛，对，所以当我遇到他那个炸弹最开始的时候，我非常印象深刻的是他的音效，因为我们有时候炸弹就轰一个意外就发生了，他没有，他特别去切入那个画面，然后那个炸弹他们收到包裹，然后开始旁边的各种声音，切菜的声音啊，或是水烧开的声音，是不是还有什么是时钟之类那种对的声音，然后再加上炸弹计时器的声音，然后我就突然觉得旁边音效一直在制造，就是有点像那个加压的那个感觉。对，没错，我非常喜欢他的这个手法。让你把一开始的第一个紧张点开始。没错。큰 소리가 나면 터지는 폭탄이에요. 어딨어 폭탄? 100데시벨 넘으면 터집니다. 이게 소음에 반응하는 소리 폭탄입니다. 오늘 하루가 많이 힘들 겁니다. 될까요? 因为它这样一直这样的那个感觉，然后到最后它的炸弹爆炸了之后，不会是要告诉我你后面都一直被吓到？没错，我就一直这样。有啊，其实我中间刚第几排炸弹，因为它后面都一直真的都有一直陆陆续续的。对，然后整排座椅都会感觉一直在震，你知道吗？而且我觉得电影就是那个副舰长的老婆，对啊，做一个抉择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妈妈真的是全天下最伟大的人。她为了孩子选择留在那个炸弹上面。哦，真的也是一个很感人，就是带入亲情的一个点。对，这是我印象很深刻的地方。我真的觉得妈妈好伟大，我真的觉得。我等下掉眼泪不要掉眼泪。你刚刚好像已经哭过一轮，对不对？而且那一个炸弹，我也是就像你讲的，我感觉后面有人在踢我椅子，我整个短一下的。而且还有一直听到有人在尖叫，尖叫不是电影里面的尖叫，是观众席在尖叫。你知道吗？就是李钟硕还没出现之前，我一直在想那个3个男生该不会就是那个搞笑的记者吧？当然不是啊 ！Oh my god！ 不要如果是这样，我要翻白眼了哦。人家那位记者也是饰演的很好的一个角色，他真的很妙哎！他走新闻线的记者为什么可以这么搞笑啊？就是要搞笑才会缓和那个氛围啊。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导演的一个手法，就是每到一个很紧张的临界点的时候，他就会突然出现一个黑色幽默，是对，就缓解大家的气氛啊，就像他被骗的那个炸弹也很好笑，对不对？对，要不然的话，你看一直在那嘣嘣嘣嘣嘣，应该有3高的人可能马上就。但我不得不承认，他那个炸弹啊引爆，然后都让我们紧张，就那一颗就是很恶作剧的了，我真的是笑出来。而且我觉得他跟李钟硕的那个对戏的那个部分，我也觉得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反差，就是他一样依旧在搞笑，然后李钟硕一样依旧就是那种冷血的那一面，你知道吗？
我觉得这是一个两个角色很大的反差的部分。 너무 깜짝 놀랐어요. 특수 효과가 어마어마해요. 저는 특종을 잡고 싶어하는 기자 캐릭터를 맡았습니다. 그 모험에 참여를 할까 말까 하다가 결국 발을 내딛게 되는 거죠. 지금 폭탄도 어쩌고 했는데 경기 지연시켜봐요. 어디 기자예요? 아, 제가 막 특종 때문에 그런 건 중령님 혼자 해결할 수 있는 그런 문제가 아니에요. 坏人终于出来了，就是李钟硕，哦，我真的吓一跳哎！我心都碎了。我想说怎么会是他？对啊，可是后来看到是李钟硕，没关系，他无罪。哎，太夸张了。没有啦，没有啦，没有啦。你觉得李钟硕他这一部电影的角色里面有什么让你很深刻印象超级刮目？相看啊！哎，不用等你最后问我，现在可以说5颗星，可不可以再加？再加5颗吗？5加5加。没看到，我已经。哎，很厉害。为什么？为什么？你说说。他是不是当兵有受过什么训练吗？对啊，出来演坏人一流哎。因为韩国的男星，我觉得他们进去部队了之后，出来都会有一种成熟的魅力，是不是？有一个画面，我很认真的看他痛哭流涕，讲述着那一段经历，然后为什么他会这么的，然后结果他就突然头发一拨，我刚刚那一段演的如何？好双面哦，可能很多人我也是冲着李钟硕来的。然后看着看着觉得奇怪，已经接近中段了，怎么还没看到李钟硕？但是我心里大概想说，哦，那他该不会是演那个反派吧？结果果真，因为我刚刚讲的那一幕，我想说，哦，他这个角色彻底的那个什么叫黑化吗？还是就是双重人格啊？哦，有一点，对不对？是不是智商很高？好像他已经到有点过度伤心，然后到有一点那种变态的感觉。承认，真的跟我以前我看他演男主角，然后就是帅帅的那样子，帅哥什么的。其实这样的话，等于是他的那个演技真的是收放自如，很赞，真的很赞。我觉得喜欢李钟硕的粉丝们一定要看这部片，没有错。 테러범이라고 하면 연기를 해야 되는 방향성이 어느 정도는 좀 정해져 있는 부분이 있다고 생각을 해요. 그래서 조금 다르게 표현을 해보려고 노력을 많이 했고 감독님하고 선배님한테 자문을 구하면서 했습니다. 이 영화에서 그 캐릭터의 간극이 가장 큰 원래 가지고 있는 캐릭터에서 다른 이면이 폭발하는 느낌으로 이종석 배우가 소화를 못했으면 배역은 아마 설득이 안 됐을 거예요. 그것만 해도 최고인 것 같습니다. 선택을 안 하면 둘 다 죽어요. 어디를 터뜨릴까요? 하나를 살리든 다 죽이든 당신이 선택해. 不止5颗星，不止5颗星，给他20颗星。没有。其实呢，我觉得最主要的一个这部剧的核心是副舰长他的每一个抉择。哦，对，他每次遇到那个炸弹，他都有两边，对，一个是少数的亲朋好友，然后一个是大多数的陌生人，对，他只能选择要去救哪一边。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他一个很多的，就是心理上面一个拉扯。我觉得他选择归选择，但并没有因此就放弃任何一个机会。即便他选择了大多数，但是他还是心里挂念着他的那个少数的，然后他就去想办法如何在这个时间里面找出他可以两全其美的方法，拉扯的感觉。对，像他最后那一幕，我觉得其实有一点感人，我已经有点到鼻酸的程度了。但是我觉得他的那个点没有冲到最高点，所以后来我觉得只是感人，所以我并没有落泪。真的，我已经哭得稀里哗啦了嘞！我有感觉到。你口罩有湿吗？都已经湿了2个。你是要让我讲出来吗？好。我突然想到一个，是不是有一句话叫做“活着的人并不见得会比较快乐”？没错，真的是这个点。对啊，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完美的一个 ending 的一个呼应。对，他其实是一直活在那个痛苦之中，没错。可是他又必须要做出一个选择。 배역 자체가 김래원 자체라고 저는 봤어요. 김래원 배우가 아니었으면 정말 촬영이 쉽지 않았을 장면들이 상당히 많습니다. 제가 맡은 해군 부함장이라는 인물은 굉장히 냉철하고 차가워 보이는 인물이었어요. 그래서 영화의 몇 장면이라도 좀 인간다운 모습을 보여서 조금 더 인물이 입체적으로 보일 수 있도록
되도록이면 제가 한 99% 이상 100% 아마 다 제가 했던 걸로 기억하고 있어요. 고층 빌딩에서 와이어 타고 실제로 다 뛰어내리고 할 수 있는 모든 걸 다 했던 것 같아요. 여보세요? 놀이터에 폭발물 설치됐어요. 당신 누구야? 오늘 하루가 많이 힘들 겁니다. 다음 타겟 아시아드 주경기장 SR 11번. 대피하기 전에 터집니다. 큰 소리가 나면 터지는 폭탄이에요. 어딨어 폭탄? 듣고 있지. 숨지 마라.哎，那我问你啊，重点是这部片你今天给几颗星？其实说实在话，一刚开始我在看的时候，因为它其实程序的前面有点久啊，4颗星。可是因为它到后面，其实导演的手法跟情绪的堆叠，我觉得堆叠到后面让一个我认同，对不对？事情也厘清了。我加1，加一，对，所以我觉得到后面看完了之后，我会给5颗星。我跟你想的一样，所以我马上认同了。耶耶！我也觉得前面的刚开始，然后我看一看之后，我觉得好像4颗星就可以了。但是就像你说的，它堆叠起来，到最后整个事情真相大白，最后当然也是一个好的 ending 啦。但我真的觉得还是值得5颗星到电影院里面来看。是，对。可是我必须要扣0.1。为什么？不是啊，你就知道我最爱的是车银优啊。哦。可是我们有看到那个金来源有失声啊。对啊，就没有车银优，连李钟硕都没有。李钟硕也是里面包最完整的一个。好吧，那我们期待就是那个彩蛋可以有那个。对，它有彩蛋，不要马上走哦。真的吼。对啊。但是其实我们应该是想要彩蛋里面有3个人。那个什么潜舰里面可不可以3个男生冲澡画面就可以露啦？怎么没有这个嘞？你是想要看金来源，还是要看李钟硕，还是要看车银优的私生照？车银优。不可以这样子，你这个叫做什么？私心不可以。记得在下面留言哦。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老妹 VIP， 我们下次见，拜拜。